孝经，天地重孝，孝当先。一个孝字，全家安。孝顺人生，孝顺子，孝顺子弟辈名贤。孝育人到第一步，孝子谢氏即为先。自古忠臣多孝子，君显贤臣举孝廉。尽心协力孝父母，孝道不独讲吃穿。孝道贵在心中孝，孝亲情则莫回言。几乎人间不是孝，回心复孝天理化。是不是不顺因不孝，怎知孝能感动天。孝无子口里有孝语，没有。